亲爱的亚马逊小伙伴，欢迎来到卖家精灵，我是温迪。我们为您准备了网页版和插件版，从选品到运营一应俱全。网页版共3大模块，14个工具，支持超过9个站点的数据查询。模块1：大数据选品，你能在海量数据中，基于多种筛选维度，发现机会市场，多维度调研市场环境，识别市场风险，全方位调研竞品数据，学习竞品的运营手法。模块2：关键词优化，你能在短时间内搜集数千个产品相关的核心词与长尾词，多指标分析关键词的表现，精准定位有效关键词，实时查询关键词的排名位置，追踪关键词的优化效果。模块3：运营推广，你能洞悉产品的流量来源、出单来源，有效提升产品的流量，连续追踪产品和关键词的数据，精细化运营每个流量入口。插件版是安装在浏览器里的小程序，安装插件后，你能在亚马逊产品页直接查看竞品的数据详情和历史趋势，一键获取产品的详细数据，一键生成16加维度的市场分析报告，一键挖掘目标市场的所有相关关键词，一键分析产品评论、流量来源、品牌侵权，一键下载产品的卖点、评论、QA、主图、评论视频等等。站内有完备的教学内容，你能在短时间内上手。查看功能右上角的使用帮助和新手视频，能快速掌握每个功能的使用方法。将鼠标放在任意字段旁的问号上，可以看到解释说明，深度理解每个指标。页面右下角人工咨询入口，随时为您提供解答。另外，关注卖家精灵视频号，每周4晚8点有我专门为您打造的卖家精灵实战直播课。最后，别忘了关注卖家精灵的抖音号和微信公众号，了解更多运营小技巧哦。